虽然会失落，却没对你说。我也知道你是真心喜欢我。有空的朋友来一个掌声好吗？谢谢。冬天里的一把火送给大家。UK 5060，咱的后边 UK 5060的家族，麻烦是压岁算的，谢谢。留下那冬天里的一把火，始终温暖温暖了我的心窝。每次当你悄悄走进我身边。希望啊，这些粉丝的铁粉，对对对对，这是铁粉，对，因为人都超好的，因为你真的唱歌很厉害。没有没有没有，谢谢。而且朱佑龙这几年的歌路开始渐渐有转变，渐渐有转变。以前拢弟弟啊啦，弟弟啊，弟弟出弟弟的歌，以前都是比较文静的歌曲。对，他现在呢，渐渐就开始变成怎么样，比较动感、比较动感的歌曲。为什么你这样子？有啥咪？你以上面出戏呢？你这样子？什么出戏呢？以前早是弹舞蹈，对，你都不知道哦，这是一个秘密。以前弹舞蹈哎，我无跟你讲哎，我是读华冈艺术，可是他出来的时候，刚出来的时候，他就比较那种玉女的，比较那种舒舒服服的。对对对，因为唱片公司一档子那些唱是一般就是比较抒情的台语歌，然后一些台语歌不太适合跳街舞之类的，对，所以就变成舞蹈就比较没被发现。然后最近就是在我们的中式我爱冰冰秀，然后就是他们都会安排我跳舞，跳舞，对，然后变成比较多人知道，哎，原来你也会跳舞，那是跳舞哎，跳舞就是那些专门科呀，专门科，而且说在六龙队这一段时间非常的厉害，他除了歌路的转变以外，是他也是怎么样，三立红人榜的大魔王。对，哎呦，魔王没闹事啊，拜托哎，我真的，我清差天两个来讲，比魔王更厉害嘞。这边，人伊是八大亚洲新人歌唱大赛第三届季冠军。哦，哎，花香都要吹了，啊，你这粉丝一冲一下。他的手太忙了，手太忙了。我讲我厉害了，大点，比季冠军都要厉害。哎，台湾，第一人，呀，去中国，央视，啊，唱台语歌曲的，对，台湾第一人去大陆，央视唱台语歌曲的，对，第一人，第一个，那不简单，第一个人，真的不简单。请问你一是唱多久？我很好奇。其实他们那时候都有点歌，然后我想说，我接到唱片公司的电话，一共，哎。
有央视要邀请你，我说你确定是央视？对，所以我就很兴奋。然后我去了也是唱闽南语歌，就很特别。对，很简单，对对的。很多首哎，我大概十几年去的。真的不简单，有点忘记。因为我相信，姐，你穿上会太冷。我相信啊，能在哦大陆哦，这个央视也当驻台一国外请教魔鬼高长，因为他又是带领的，所以呢，这老实讲，他非常的亲切，然后秋瓜非常的好听，所以我们当然就要请他继续带来歌台观点。等一下啦，人家他有带专辑要送啊。哎呦，你都送给我，有，歌手是不简单。抓来他来，你们两个想不想下次主持？对啊，应该想啊。来秋瓜过来，把他带下台来。我跟你说，你又脱衣服，我真的要脱衣服。不用脱，我已经换好了。勇气是希望，放弃三次。好了，我来，我完了，我可以把外套脱掉了，因为姐竟然都穿成这样了，我穿着好像有点不太正常。阿兰，把他的围巾拿掉，沈烈的围巾拿掉。帮你拿，哎，麻烦前面我们那个不要太靠近舞台哈，因为这样会挡到后面的观众。马上啊，是没有，他有指定的人，来又龙，我们稍等一下。介绍这首歌，好，这首歌呢也算是佑荣在两年前《迪娜内三立天之娇女》的片头曲，还有片尾曲，这首歌叫做《心那罗恰》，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谢谢鼓励，来，心，来麻烦我们这边往后退好不好？因为后面都被挡掉了，不好意思哦，各位好朋友们，谢谢你们。好，麻烦一下我们的粉丝团的观众朋友，往旁边退。太年轻了，现在才剩下几位，谢谢。
车哦，真的好棒，李红星，你看，当然对也接接力了，对啊，而且红星就是这样子，加加多哦，哦，粉丝团才能行动，专门打开阿波，哎，听不过瘾啊，所有人马上带来第三首歌曲，好，第三。今年一定会好过苏有荣，谢谢。谢谢一首非常应景的歌曲，献给我们在座每一位好朋友，也祝福我们在座每一位好朋友都能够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谢谢。